大家好，我是娜娜。因为这些天的江西持续的高温哈，所以说非常的热。然后这几天娜娜也是长了很多痱子啊，基本上是全身都长了痱子，痒的难受啊。所以昨天那个也是哈，凌晨12点半才睡的，我是1点多钟才睡的，因为热的睡不着。我跟那个就商量嘛，花巨资，然后就说去镇上去看一台那个空调。我们还没有生孩子的时候哈，我跟那个都有想过说买一台那个空调来装起来，但是那段时间又很凉快。我5月份坐月子的话，就刚好不会说很热，也不会说很冷，刚合适。所以我就想着说，能省一点是一点嘛，是不是？因为现在又要生孩子，又是一笔费用，还要生了孩子之后，吃喝拉撒都是一笔费用，所以我们就想着说能省一点是一点。谁知道这段时间是实在是受不了了，这些天。今天那个一大早，然后就起床开车去镇上了哈，去镇上看空调去了。哎呀，空调总上来了。注意了吗？啊。就做这个。个外机放这里，那个你那个长的放进去干嘛？你那个长的要装在房间里啊。哎，小心小心啊！那个要把那个柜子移开。哎呀，仔仔，我们就不用挨热了，是不是啊？哎呀，那个你也开心了哈，不单单是我开心啊，我也开心，是吧？终于不用挨热了是吧？热了。那个也是哈，跟我在一个房间睡呀，他也是难熬啊，这个时间啊，每天都是睡不着啊。然后昨天晚上也是拿个扇子上到晚上的凌晨12点，哇，还有这么多家伙啊！是吧？中空调。不是这个梯子，我们这里都有啊。电冰空调相当麻烦。也是，现在应该装空调的人多。你看这个太阳好大呀。这中空调还要管时，这晒就晒呀，没办法。是啊。这一行的。对。没有余地高兴。老板，那我们买的这个空调，费不费电啊？啊？费不费电，用了就知道。这是一机能效的。啊？现在都是一机能效，省电的。省电的，说是说省电，有些还不是。没，确实是。就这样对着，不要对着床上。啊，就那个角落那里嘛，挨着那边嘛。哦。没有，那个就是说怕对着床，怕直接吹到人，这个意思。我说它可以，那个可以有遥控器，摇上摇下的嘛。它有摆上摆下的。对呀，摆上摆下的嘛。这个还要用你这个老这个遥控器去配对呀？要开启密码。啊？要有密码。还有密码的？是。哦哟，这像国家机密一样的哈。他妈的，不是装个空调考公务员。不是，我以为是买了直接点开就行了。你这是看到哪里？那型号。哦，这个型号。哦，我以为他看到哪里哟。
他都不给钱就锁掉。哦，不给钱就锁掉啊！哎呦，老板，你做得出这种事情啊？我们还想着分期嘞，真的是。原来整点密码还可以，到时候装好了，到时候装好了不给钱的话就锁起来呀。我有这么大的能力，那就好哦。哪个的样子啊？来，那个我一直以为这空调装好了，直接点开就可以用了。啊，现在就可以用了。它是随时可以会锁。哦，那到时候突然间锁了怎么办啊？这我们开了这个开了机，我们不锁它就锁不了。就是我们不欠你们费的情况下就不会锁是吧？还这种的，哎呦那个，原来你看到没有，做生意都有一手啊。是吧？买一台空调还有这种操作啊？你们是年轻，现在你也知道，往数字时代，什么都是用数字控制。嗯。老板，你说的这么恐怖，赶紧拿手机过来呀，给钱啊！啊，其实我们那付过去了，收到没有？收到了，收到了哈。对，那个你跟他一起拿一下下去。喝杯茶先啊，喝杯茶先。谢，我还要装空调。好，慢走哈。哎呀，现在终于把这个空调装起了哈，赶紧的那个进来凉快一下。好凉快，现在是吧？是啊，因为开了有一会了嘛。嗯。这个制冷还是蛮快的哦。嗯。就是不知道费不费电，我的妈呀！费电，肯定要费电。反正先开了再说，要不然我们两个都睡不着觉。你看你的黑眼圈也是重的，那么重。一样的。是啊，热的。睡床上肯定要热一点，我睡这个竹子上，这个竹子上凉快点。是吗？你晚上可能要注意一下，别着凉了。还盖被子哈。啊。